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星穹铁道 2.3 活动星芒说变第八天多灾多难。星穹铁道 2.3 小活动星芒说变第八天多灾多难，这关的 buff 是增加持续伤害，并且让怪物提前行动，而且给自己增加一个 debuff。黄泉很合适，两个圣角色，想想黄泉加拉赫，全程自动挂机即可，可以达到完美击破。
Mm-hmm.